报告是有关沿海严重地层下陷区这个国土富裕，那这个嘉义东石这个示范区一个整体执行的说明。那这个报告基本上我们分成7个方向，计划的缘起、面临的课题、整体的规划，还有情境模拟分析，还有示范区的作业。还有一个现在目前正在如火如荼进行的公众参与在收尾的当中，还有后续的整个关键，就分这7个大部分来跟各位做一个报告。那首先是计划的缘起，这个延续在昨天不管是在屏东的报告，或者是彰化的报告，那我们在这个地方主要是我们今天主要是针对整个嘉义地区。那沿海地层下陷区目前台湾大概大约超过1000平方公里，大概是平原的1/10左右。那在整个嘉义沿海地区呢，大概我们的这个是原来的计划的一个范围大概是2500公顷。那从这个图形来看低于海平面的部分大概是有9%的面积低于海平面。那如果是台17线以下以西的，大概有30%。那整个计划的范围大概低于6公尺的就97%。那如果说我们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那像这个呢都是海堤围起来红色海堤。我们从这个地方切一个剖面来看，切这个剖面呢，我们可以看最低爆潮位大概是2.6公尺这个地方，那平均高潮位大概1.5公尺。那大部分的土地都是在整个海平面以下。那所以我们面临的许多的课题像这个图是这个根据博士所画的，这个很好玩一个小小的一个洞，这是从海平面的上升，其实很清楚的在这个地方从海平面的上升然后地层的下陷波浪加大那基本上这个地方慢慢的土地就会有盐化的现象。那再加上在空中这是整个气候变迁带来这个雨量的集中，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有3个大的问题：地层下陷的问题、海平面上升的问题，还有气候变迁带来雨量集中变大的问题。那这个是我们必须要去面对的一个课题。那我们现在的治水思维呢，比较偏向就是有问题，整个就这个淹水了，我们知道它不淹水围堤等等，从小村落开始做。那所以呢，比较会偏向是头痛医头，脚痛医脚的一个方向。然后最后在整个公行执行上，然后比较少会谈到愿景。所以现在的治水思维在解决上面，事实上是可以针对问题解决，但是当问题变得复杂、变得全面、变整体的时候，事实上是会不容易解决。那易淹水目前的这个易淹水的换的特别条例，大概就有类似这样的一个情形。那整个目标大概是在讲到这个是比较工程专业，什么50年、100年这是叫做重现齐聚那在整个综合治水策略部分，在嘉义地区那它的改善目标大概是这样，就是村落。比如说像村落的淹水保护标准，从现况的1年提升到10年，那这个呢可能不太容易听得懂。但是我们如果说来看如果这个应该是用水量流量来看会比较清楚。那分析的基准是暴雨量大概是300 mm 这个大家看得比较清楚。那如果说我们讲5年重现齐聚2次的暴雨量，大概大家不太清楚在讲什么。但是如果说讲是300 mm， 好像大家都比较清楚。那这个呢，也可以在气象局的网站上面，或者是我们每一次在气象预报的里面
都会有提到。那这样我们就会清楚的知道说，我们综合治水的方向，如果多少 mm 底下，我们可以达到，这样会比较清楚。那传统的思维，就是策略就是增加可排出量，阻止外水的进入。那构想包含增加水能、加高提量、增加抽排出、垫高聚落等等。那这个呢，很像刚刚在影片上所讲，这是大理的坝塔所用的策略啊。那我们希望有不同的想法，所以从整体的规划来看，所以是先有一个愿景，好，那计划环境的目标，再来是环境的承载力，再做观点确认。但执行的实施上面要从下而上，透过这个是一个国土富裕跟永续发展的一个思维。那我们整体的构想包含了原则，包含了高层空间的特性、地景土地的利用，还有环境承载力资源的使用等等这几个方向原则。那环境承载力的部分我们从地下水的角度来看，那全县大概是5亿5千万吨一年。那以东石地区来看的话呢，地下水的安全输水量大概是4300万，4300万，那地方就是吨。那东石呢，地下水的使用量大概是8300万，一扣的话呢，超抽的量就是4000万。那再来，这个光会稍微有点状况。好，没关系，稍微跳一下。那策略构想上面我们针对土地的规划里面，希望在公有的土地上面包含了经常性禁烟区、变动性的或是缓冲性的这个浅烟区等等做一些整个不同的这个思维，包含公有土地、低地还有生产事业等等。那我们在外部环境变迁的部分，整个包含了3个主要的主题自然环境变迁就是地层下陷刚刚讲到，还有这个海平面这个海平面上升带来这个气候变迁造成的这个潮浪的幅度会加大这几个部分分析。那这个地层下陷的部分呢，这个水利署这个常年的监测的一个结果那这个在推估上面呢，事实上还要再进一步去比较仔细的去推估但是我们计划里面已经有找到一些简单的推估方式，但是详细的情形还是要去就是我们没有太多的资料可以参考，自己做一个简单的推估，但是也找出了一些回馈的方向。气候的变迁呢这个是一个必然的趋势海平面上升。那这是一个计划分区的一个原则，我们在规划上希望